然后浓缩橙汁儿30克。这个浓缩橙汁呢，一个是增加风味儿，第二个呢，还有亮丽我们整道菜品的颜色。然后这边苹果醋40克，如果要是没有苹果醋呢，其实我觉得您拿点雪碧啊也可以啊。蜂蜜20克，最后还有白砂糖也来20克，绵白糖最好啊，我们一直用的是白砂糖，所以说我们就不买绵白糖了，就是把它充分的搅匀。充分搅匀这种状态，其实我们的这个百香果汁已经基本上算大功告成了啊。然后我们放2枚鲜的百香果，我把这个切开，大家可以看一眼啊，能看清吗？来，我们挖里面的汁水出来。哇，这个百香果真的甜！其实我闺女特别喜欢拿这个百香果，其实你就倒点凉白开，百香果水非常好喝。现在我们要做的就是把它调匀。